这张照片的景观现在基本上消失了。这前景是农家的麦场，也是我们舅舅家的。这张照片的时间嘛，就是秋季收割以后的这个情况。过去我们这古城80年代前都只有360多户，而且大多数是从事农业和但是改革开放以后，这个国家的帮助下，这个古城发展挺快，在迪庆来说还是旅游的一个中心。四面八方的人，包括国外的、全世界的游客，好些都慕名到这里旅游。哎，你好，对庆高山别庄有什么可以帮你的？我叫何子龙，然后我是藏族，今年我20岁，然后在这个高山别庄上班。平常的话就是接下客人的电话，然后或者是查一下网上的那个预订。之前的话就只能盯在那个电脑前看那些预订号码，现在的话就由那个手机 APP 上就可以看。就会提醒说有订单，然后你接收那些查看一下会有。有预订吗？有的，我在网上已经订了房间，我给你看一下吧。好的。是在这个网上订的，你看一下。便捷的话还是交通，以前的话就有去家乡的路跟这边进城的话，就有些路是要绕，然后还有那个毛路嘛，就是会有很长时间会耽误。现在的话就有那个高速交通那些很便捷嘛，然后就外地的游客那些都会进入到我们的家乡，然后我作为本地人也挺自豪的。家乡的风景能够让更多的人看到，这个也是挺欣慰的一件事。我叫扎什拉姆，今年30岁，我是藏族。2017年3月来到小中店团结村幼儿园来当老师。我们以前小时候根本就没有幼儿园，就是一群小孩围在一起玩泥巴或堆土墙。现在的小孩们有很多玩具可以玩，还有明亮的教室和宽敞的操场。我们这个幼儿园投入使用之后，娃娃们直接在家门口就可以受到很好的教育。这是我们以前根本就没有的待遇。我们幼儿园现在就有4个老师，52个本地的藏族小朋友。学校有2间教室、2间宿舍，2间玩具房，1个食堂和1个游乐场，还有1个篮球场。